将这块银白色金属扔进水里后，竟然发生剧烈的爆炸。这个金属是钠，是一种银白色有光泽的极活泼轻金属。你把它放进酚酞溶液中，溶液很快变成粉红色，表明碱的存在。而如果把它放进水里，会发生剧烈的放热反应，会飞溅，甚至会着火。这是因为内遇水会生成氢氧化钠，并释放出氢气，产生的氢气和热量会使周围的水迅速气化，量大时就会发生爆炸。它的质地也非常柔软，你甚至用指头都能将它压扁，用小刀也能轻易切开。这时你能注意到，切开的银白色金属光泽会很快消失不见，所以呢，通常会被储存在煤油中，避免与空气和水接触。那么你还记得上学时候的化学实验吗？